欢迎打开若碧频道，今天的主角是谁先爱上他的 Dear X。 这部电影在今年的台北电影节上面拿到了最佳剧情长片媒体推荐奖、最佳男主角、最佳女主角，也在还没公布的金马奖上面入围了8项，由徐艺婷、许智彦执导，邱泽、谢盈萱、黄圣球主演。身为今年金马奖入围第二多的电影，也是最佳剧情片当中的《台湾最后希望》，在搭配这个公投同婚议题的影响之下，《谁先爱上他》的算是在今年获得了相当大的关注度的一部台湾电影。在正式上映之后，也有不错的口碑，票房持续的上涨，也拿到了2018年台湾电影在台北票房排行榜上面的第一个单日票房冠军。希望可以继续保持这个热度，有更多的人去看这部电影。剧情叙述，四分卫的阿三饰演一位因病过世的音乐老师，可是他在死前将自己的保险受益人的名字改成了自己的同性爱人。于是在电影的一开始，就是他的太太带着两个人生的小孩来到这个同性爱人的家门口，想要讨回这一笔保险金。大概故事就是这样开始的。这部电影有着不错的口碑，起码在我身边的朋友，在我的同温层里面是这样子的。不过我看了有蛮多影评朋友是没有很喜欢这一部电影的，这个情况跟同一个周末上映的《波西米亚狂想曲》在国外的遭遇是有点像的，影评们都不太喜欢，觉得有蛮多的缺点，但是一般的观众喜欢的比率还蛮多的，而且都表示自己很喜欢这部电影，明显在这两者之间有着口碑蛮大的差距。会有这样子的现象发生，是因为它的确是一部蛮特别的电影，它不是一个在叙事上面很完整、很传统套路的商业电影，在我看来它有点怪怪的，甚至这部电影在许多地方是让我感觉到它有一点精神分裂的，可能跟它有两个导演也有两个编剧这个情况是有关系的，又或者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个版本的《谁先爱上他》是用了一种多重叙事者的观点，没有很固定在哪一个角色的身上，一下子是邱泽所饰演的男主角，一下子则是谢盈萱所饰演的妈妈，在开头和结尾的部分又是在那个小孩的身上，是一种比较类型电影的叙事方式。而这部电影又摆明了不是类型电影，它不像是范宝的那种艺术成分比较浓厚的，可能会让你看不懂的那种电影。谁先爱上他的故事非常好懂，相当的平易近人，基本上它是一部喜剧，虽然说它里面的内容有蛮多会让人掉泪难过的部分。而这部电影我想它很重要的，它是有打中观众的内心的，有点像是去年的《血观音》，这就是观众想要看到或者他需要的故事。不管你喜不喜欢《血观音》，但你必须要承认，在去年那个时候，那部电影是有成功的打中观众的。而能成功的让观众爱上这部电影，最主要的当然就是里面的男女主角小三和小王，他们都是彼此的第三者。一开始这个音乐老师是跟这个年轻的小王在一起，却因为他需要一个正常的生活、正常的婚姻关系而离开了，于是就有了这个被称作小三的老婆出现。后来这个男人又选择在他生命最后的一段时光里面，想要诚实的做自己，而离开了这个家庭。不管是小三和小王，这两个人都是被男人抛弃的对象，因此这样子的角色是非常能够让观众认同的，同样都是为了爱而受尽委屈的两个主角。谢盈萱所饰演的这个角色，在电影当中会让我们看到她充分的展现出这个妈妈的母爱以及令人讨厌的那一面，而邱泽所饰演的那个角色也在电影当中尽心尽力的照顾那个生病的爸爸。不管是谢盈萱演的小三或者是邱泽演的小王，好像都是一个妈妈的存在，而你会发现妈妈是这部电影非常重要的关键字。这个小孩和母亲的关系，或者是邱泽这个角色和他妈妈的关系，都是这部电影的剧情关键。故事中的每一段出了问题的关系，到最后都是要靠着母爱去修补起来的。所以我建议在看这部电影的时候，不要带着太多批判的眼光去说没有同志婚姻才会造成这样子的悲剧，或者说明明知道自己是同性恋还去跟别人结婚生小孩，真的是很该死。我想这都不是这部电影的重点，真正的重点其实是看这三个角色如何去面对一个亲人的离开，要怎么接受这件事情，而他们每一个人都有自己告别的方式，也看见他们为爱所做的一些傻事。邱泽的演出真的是值得跟他道歉的，我真的没有想到他可以演得那么好，尤其是在这一个有点破碎的叙事手法当中，把这个爱上大叔的小狼犬演得真好，几场哭戏也完全看不出来是一个偶像的表演，他真的很棒。
剧场女王谢盈萱的演技是不用说的，风格化却不会让人觉得过度夸张的神经质妈妈。我想这样的角色对她来讲是不难的，她该发挥的地方都发挥得非常精彩。我特别喜欢她在庙里面的几个镜头，特别的真诚，还有她在諮商师的那一段，看到这个角色卸下身上的武装之后，她的心里面有一个怎么样也解不开的结在。而最后我最讶异的则是饰演小孩的这个黄胜球，很少看到台湾电影里面有这么会演戏的小孩。他的角色虽然简单，但他演得真的很好，很自然，情绪又非常的强烈。我对谁先爱上他的还是有一些不喜欢的地方，像是电影的整个节奏和质感是我没有那么喜欢的。三个演员都演得很好，但是这三个人表演的风格有点差异的太大，所以他们对手戏的时候其实都不那么精彩，我会觉得都没有太多的交流在。剧本省略了太多的细节，每段戏没有好好铺陈的感觉。跟看后来的我们一样，我也不喜欢那几句名言式的台词在电影当中出现的方式。回想一遍，整个故事的内容量是很大的，其实是蛮适合拍成电视剧的，而有些镜头真的蛮有电视剧的感觉。还有它真的太污名化小剧场了，谁先爱上它的是一部戏虐但是会让很多人落泪的喜剧电影，不管是叙事风格或者是画面，很有台北的一种精神错乱的美感在，是一个有趣的题材，很通俗的故事。不管你对同婚议题在不在乎，我想都会很适合你去好好享受这部电影，当然也适合对剧中角色感同身受的你去欣赏。特别推荐给也有一个全世界最潮的女人在家里面的你。我来骂死你不舒服！我靠！谁先爱上她的这部电影，我给的评价是。以上这就是今天的影片了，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内容，请帮我按赞，还有把它分享出去，还有找找你的订阅钮订阅我的频道。如果你想在第一时间知道我上传影片消息，别忘了在订阅之后赞一下那个小铃铛。如果你有任何意见或者想法，欢迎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这是罗比频道，祝你今天有一部精彩的电影，我们下次影片见了，拜拜。